这是啥？林业局招工表？对呀，哎，把这张表赶快填上，送到人事科去。哎，太好了，爸，我妈知道吗？你妈要是知道了，我还能拿上这张表吗？那我妈要是不同意咋办呢？不管那么多了，先瞒着她去考试，等考上了，咱们立马上班。她要是不同意的话，啊，儿子，咱们就跟她斗。妈，你干啥呀？别敲，妈，敲也没用。妈，开门啊！乌日娜这个小丫头片子，肯定不能跟那白兰好好过日子，她心野着呢。闹什么闹啊？闺女不干了，你早知道这样，咱们当初干它干什么呀？我说话你听没听见啊？轻点。樱桃，你来了。啊，不能来啊！我们家亮子呢？你们家闺女呢？啊，走了好一会儿了。你干啥呀？走了是吧？那行，那我就跟你俩算算账吧。算啥账啊？开店的钱，啊，这个亮子的人工钱，还有进货的钱，这都拿了我的钱啊，一共18000，赔吧。樱桃，你怎么了？啊，这开玩笑呢吧？你认识我1天2天了，你看我像开玩笑的吗？我告诉你，自从我们家亮子跟你们家乌日娜好了以后，变坏了都。哎，我说曹樱桃，你这说话可得讲良心啊！啊，那亮子跟乌日娜走，那是他自己心甘情愿的，谁也没逼他呀。再说了，他自己那么大人，有手有脚的，他要自己不想走，谁还能把他绑票了？咱俩说就两码事儿。哎，怎么两码事呢？我说两码事就是两码事儿。你要想听我就说给你听听。哎呀，我们家亮子，我自己儿子我知道，傻了吧唧的没心眼儿。你们家乌日娜那闺女，好家伙，满脑子一转全是主意。她说什么亮子跟她学什么。现在可好了，服装店开的挺好的，扔下不干了，又去城里要打什么工？这钱不都白瞎了吗？想一出是一出。你说这钱你赔不赔？我告诉你，樱桃，你说这话就是不可理喻。老陈，哎，老陈，你老婆在我们家大闹天宫呢。啊？为啥？说亮子跟乌日娜跑了，樱桃找陶玲算账去了，还连本带利的算得还挺清楚。姑奶奶，走，快！干什么呀你？放开我！我没说完呢。干什么你？干啥呢？你这是啊？破了散德行！你干啥？你这是回家！我还没说完呢，我说啥说你？我告诉你，我不把话说透了，将来亮子他欺负死都不知道怎么死的。你别把什么责任都推到我们家乌日娜身上。哎呀，你别吵了，祖宗，你惹他干啥呀？你没听见他怎么说我闺女呢？啊，我当妈的能不吱声吗？你现在知道你是当妈的了，管孩子的时候干什么去了？你怎么知道我没管？
我怎么不知道？一看就知道。都废话了，回家。你放屁！你，哎，孙海叔，爸，儿子，怎么样？考上了，真的，这是通知书。你看，你看，不愧是我巴图的儿子，好儿子。白眼儿，你什么时候去参加的考试啊？怎么没跟我说呀？是我爸让我考的。跟你说了半天了，你就是油盐不进。儿子当工人怎么了？啊？当工人有什么出息？我就没文化，不也干得很好吗？北京也去了，队长也当了，毛主席也接见我了，怎么了？你能不能不老拿你那老黄历说事儿啊？现在跟过去一样吗？现在是尊重知识的年代，这没有文化是无法在社会上立足的。跟你说了半天，就是一句话，你就是瞧不起我们这些工人阶级呗？啊，陶玲同志，你在白狼林场都干了大半辈子了，怎么到现在为止，你那个资产阶级思想还没有彻底被铲除掉啊？你少给我乱扣帽子啊！现在说的是巴耶尔的前途，你别跑题啊！爸，妈，你们别吵了，这工人我当定了。儿子啊，你还小，你现在还不明白里边的利害关系。妈，我已经19岁了，自己的事情可以做主。你放心，我一定会努力工作，干出一番事业来，不会让你担心的。不行，你必须给我考大学。妈，你要是再逼我考大学，我就离家出走。你，爸，孙海珠，我说，这还有多少啊？少说也有几百上千颗吧。完了，完了，这片林子就算是废了。这到底是啥原因啊？你看，都起虫子了。那边的林子也都是。哎，你干嘛去？我找几个人过来抓虫子。咱们费了这么大的劲儿，养了10几年的树，我不能看着他们就这么完蛋了。我巴图不甘心呐。你找人去抓虫子，你以为你是鸟啊？啊！你赶紧下山把老周给我请来。对呀，我这一着急，怎么把他给你快去！哎，好。爸，你慢点儿。怎么样？哎，你看，这儿，看见了吧？黑的，看见没有？哎，把他带回实验室啊。周老师，你看见没有？这个白的，全是这样的。你看，还有这儿，这片林子，到底是有救没救啊？不太乐观啊。那不就是个虫灾吗？哎，我叫几个人过抓虫子不就行了？巴图啊，我非常理解你的心情，只是你看啊，这病虫害已经开始蔓延了，现在颗颗都是，现在抓，晚了。周老师，那怎么办？周老师，这就是，哎，老陈，这就是人工林最大的弊病。一种虫害就可以毁灭大片的树林。
如果再不抓紧时间救助，咱们这10多年的种植成果就会毁于一旦。这样啊，你看应该怎么办？我们全力配合。周老师，我们全力配合。这样，我先把标本带回研究所研究一下。好，回头呢，尽快给你答复。好。老陈，哎，这灾情太严重了，你们心里有个准备。这片林子啊，八成要放弃了。啊？不行，这么多，这老周，当初在这片林子的时候，那林晨老少爷们花了多大的力量，这你也知道，是吧？所以呀，你再想想办法，这林子无论如何不能废。周老师，喷药行不行？我巴图不嫌麻烦，我一棵树一棵树的喷。太多了。那这样，马上请老局长帮忙，调架飞机过来撒药呢。这不是飞机和人的区别，而是撒药的办法不可行。哎呀，周老师，这也不行，那也不行，那到底怎么样才行啊？撒药治标不治本，而且还会对白狼的环境产生毁灭性的破坏。到那个时候，咱们的损失会远远的超过这片人工林啊！要想救助这些树木，不能用老套的办法。有一种新技术，可能帮上大忙。啥技术？生物防治。什么叫生物防治？就是利用一种生物对付另外一种生物，比方说利用天敌，利用不育昆虫，或者说遗传方法防治。哎呀，这太复杂了。哎，周老师，就说你行还是不行？阿图，你干啥？你这不行，这以我们研究所目前的水平，可能还达不到。不过我听说，北京林业大学啊正在研究这门功课，而且已经取得了非常大的进展。这样，老陈、巴图，我先下山去联系一下，一有消息马上通知你们。好，那您辛苦了啊！走。啊，哎对，哦，周老师啊，我陈三，你说，说啥呢？啊，有救没？啊，赤眼蜂。好，老周说啥呢？能不能救啊？好，哎，好，太好了，啥情况？有救没救？要是有救，不就简单了吗？老周说了，他们已经跟北京林业大学联系过了，人家答应派一个研究小组来帮助我们。那太好了，让他们赶紧来吧，还等啥呀？赤眼蜂。您好，哎呀，您好，刘老师，哎呀，来，你快来介绍介绍啊！介绍一下。哎，这位就是咱们林业大学的徐教授。哎呀，徐教授，欢迎。这位是杨教授。杨教授，欢迎。这是陈森海陈局长，可把你们盼来了，欢迎啊！这位是陶玲书记。辛苦了，辛苦了啊！哎呦，这谁呀？这是爸，面英啊！哎呀，你回来了，你回来的太好了啊！哎呀，好闺女，这是我闺女。陈年英同志一想到治理白狼地区的病虫害，他在全校是第一个报名的。好，表现不错啊！同学，到了你的地盘，可要当好向导啊！放心吧，绝对不会迷路的。哎，爸，我给你介绍一下，这是我同学宋海怡。欢迎。这是张学军。欢迎。这是吴江。欢迎啊！二位教授、同学们，辛苦大家了。
屋里请，屋里请吧啊！哎，为了消灭虫害，咱们赶紧上山吧。你们一路火车太辛苦了，进屋先喝点水吧。爸，老师说的对，陶玲阿姨，现在最宝贵的就是时间。那就辛苦大家了哈。那行，陶玲，那你在这儿看家啊，我带他们上山，好吧？好，好，那就辛苦大家了啊！请上车，请上车！来，扶一下，教授上车，快！快，同学们上车吧！上车！来。爸，哎，你咋来了呢？来看看你们。我说这其他人呢？啊，他们都上山采集标本去了。好，快坐吧。哎，好啊。初步的工作告一段落，你们也可以下山休息休息了啊。这实在是太辛苦了。对，孟刚前2天给我来电话，还问起你呢。孟刚出差回来了吗？快了。英儿啊，爸是这么想的啊。你这次回来时间比较长，借这个机会啊，好好跟孟刚谈一谈，处一处啊。你看你上大学这几年，孟刚这日子过的，家也不像个家了。闺女啊，说老实话，人家为你做的牺牲，那可是真够大的，啊！我明白，爸。哎，什么好吃的呀？一份儿，要一份儿。这么多。根据我们几天来的研究调查，已经找到了虫灾的来源。接下来的工作就是尽快找到合适的方法消灭虫灾。看看大家都有什么想法，讨论讨论，都说说啊。可不可以利用天敌防治？这种虫子的天敌是赤眼蜂，赤眼蜂能够抑制它的大量繁殖。也可以通过培养病原微生物来防治。徐教授，您不是说过吗？现在美国已经在利用苏云金杆菌来防治落叶松叶蜂、五毒蛾和云山芽卷叶蛾这些害虫了。那我们是不是也可以从这方面下手啊？周所长，你的看法怎么样？念英跟这位同学提出的参考方案呢，都很有价值。不过目前最关键的就是争取时间，林子一死一大片，我怕等不了太久啊。对呀，时间不等人呐。老徐，我们应该好好分分工。你带领念英一个组去主攻赤眼蜂，好，我和周所长带另一个组呢，去主攻病原微生物。大家分头进行，你看怎么样？陈局长，你的意思呢？这科研方面我不懂，也没有发言权。这样啊，二位教授、周老师，你们觉得怎么干能提高效率，咱就怎么干，啊，我们只是提供保障，你们有什么需要，我们全力配合，好吧？好，那就这么定了。这2天大家也够累的了，啊，休息一下吧，啊，今儿会就开到这儿，都回去休息，养精蓄锐，今后任务还是挺重的啊，请回，请回。好，教授，杨指导，辛苦了。好。闺女呀，抽空回去看看你妈
去啊，他天天念叨你，看不见你，说是我不让你回去，冤枉不冤枉？行，我这就回宿舍收拾东西，一会儿就跟你回去。我等着你啊。你还知道回来呀你啊？妈，我想死你了。还知道想我？你们俩在山上待着得了。你看，这闺女回来了，你这说句好听的。给你送饭去了，没看见你，急死我了。妈，我这不忙工作吗？忙。哎，行，屋里说去啊。你去给孟刚叫回来，咱一起吃个团圆饭。孟刚出差还没回来呢。对，你看我这脑子，想你都想糊涂了。快走，屋里来。肉吃肉。来，多吃点啊。爸，我自己来。就多吃点啊，学校的伙食哪赶家里的好啊？都瘦了。学校的菜当然没有家里的好吃了。妈，我想吃你做的大炖菜。那还不回来？暑假的时候我就等。哎呀，我想放暑假能回来吧，没回来。寒假的时候想过年能回来吧，也没回来。不长心。妈，我想多看看书。你不知道，班里就我年龄最大。如果我再不看书啊，那得落下好大一截呢。你看书，妈不反对啊。你不想我和你爸，妈也没意见。你不想大宝子呀？怎么不想？不是，那个闺女回来了啊，回来趟不容易，说点高兴的啊。姐，你这要毕业了，你那个分配到哪儿？当然是回白狼了。你姐当年走时就跟我说，哎，毕业以后回白狼，为咱白狼做贡献，是吧？妈，亮子现在干得怎么样了？挺好，做点小买卖，挣点小钱。真的？亮子脑袋聪明，你别看他不吱声，脑子聪明死我。聪明个啥呀？我告诉你，要没你在那折腾，你哥就剩下喝西北风了。你听听，怎么一说起亮子，你这说话就冲人肺管子呢？他不是你亲儿子呀，非得听你的呀才对呀！干什么事儿啊？你让往东不能往西，你让撵狗不能打鸡，这就是好孩子了。不怪人家亮子天天说你封建家长，还有那个词叫什么斯啊法西斯。我法西斯也比你惯着他强啊！啊，你说你什么是给他牵线搭桥，什么弄合同这那个的，那叫挖社会主义墙角，你知不知道？早晚把你自己搭进去。别给我扣这个帽子，什么挖社会主义墙角？我干的每件事都是合法的。说这个我就不爱听，怎么了？那我还给林场创经济效益，你怎么不说呀？换你那个脑筋啊，别一条道跑到黑。干啥呢？你这是闺女回来了，你啥意思？你这吵来吵去的。妈，你们别争了。我得听他说话。爸，这件事啊，我站在我妈这边。改革开放都这么多年了，你的旧观念得改一改了。给你妈上课。快吃。好了，吃饭。来，好闺女，来。喂，你大点声，我听不清楚。喂，你大点声啊！哎呀，我说你这是嚷嚷啥呢？这是。来，你快来接一下吧，都快把我累死了。哎，您好，白狼林业局。喂，不是那个，您找哪位？喂。嘿，你还说我呢？你不也听不清楚吗？喂，张处长，哎，对，我陈森海，从东京来。好，我知道了，琢磨啥呢？这东风来的肯定是买木材的呀。打什么岔？人家是东京来的。东京，哪个城？
我让你好好学习吧，你还不愿意。东京哪个省的？日本省的。东京是日本国的首都。哦，日本，就那小日本儿。真理子回来了。真理子回来了。啊，嫂子真是过2天要回来了。我说，咱想想，咋跟念英说吧？啊？咋说呀？就突然间跟孩子说，咱不是他亲生父母，然后又多了一个亲妈，他受得了？我也为这事犯愁呢。你说这30多年了啊，突然跟他说这么一事儿，要不咱先不说，咱就先瞒着，等到真理子来了，咱见机行事，看发展到什么情况。说你咋糊涂呢？这人马上就到了，你还能瞒多久啊？啊！我想在真理子来之前啊，把这事先跟念英说了，给孩子个时间，啊，让他消化消化。你说的也对，要不突然间一说，他更受不了。我今天晚上我就试探性的跟他说一说。好。30多年。哎呀，我说，你个当妈的，你说合适？你去。那我说他万一哭了，我不也得哭啊？呀，我说，哎呀，我说，樱桃啊，你是母亲，他是咱孩子。走吧，回屋吧。啊，妈，你俩干啥呢？有事儿啊？没事儿。没事儿，别怕，唠会儿嗑，没事儿。没事儿啊，没事，那我先睡了。哎，那个，有事儿，有点事儿。啊，哪有事儿？让闺女睡觉去啊！去吧。英子，那个这件事儿，我和你爸不是故意瞒着你，但是这么多年也没有合适的机会跟你说。念英，你亲妈回来了。亲妈？啊。念英，就这样，你的亲妈就回到了日本。说是很快就回来，可是这一走就是30多年，再也没有消息了。孩子，那个时候那条件吧，跟现在不能比。他就是想回来，我估计他也是没条件回来。你说他心里头能不想回来吗？念英，闺女，你说句话好吗？啊，说啥都行，你别这么闷着呀。请您把刚才说的话收回去。我就是陈念英，我妈是曹樱桃，我爸是陈森海，我弟弟是陈亮和陈杰。你冷静地听我说一说啊。看我们那会儿啊，那是一个特殊的时期啊，特殊的年代。他也是万不得已，你不知道啊，那是万般的舍不得你呀。他舍不得我，舍不得我，为什么还要走啊？走了他还回来，他为什么还要回来？
妈寻思你心里边是不是有点怨我和你爸这事儿瞒了你这么多年没跟你说，是不是？妈，你别这样想。你和我爸待我比亲闺女还要亲，我怎么会怨你们呢？那就好。这个，你看啊，这不都回来了吗？咱过去的事儿呢就不想了啊。你都看见你亲妈了，就其他的都不想。妈，你别说了，你让我静静。你静一静，你静一静。你听爸跟你说啊，你看你从小到大都是一个听话的孩子，爸一直以你为骄傲。我为我有这么一个通情达理、明白是非的闺女而骄傲。可是我们过去生活那个年代，那是一个战乱动荡的年代呀。你亲妈，她是日本人，是吧？你说她独自留在咱们白狼，她咋生活下去呢？啊，闺女，你相信我，如果不是万不得已，没有哪个亲妈愿意把自己的孩子给扔下呀。行行行，妈不说了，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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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说了，我就……那，你一会儿要是想吃啥，你叫妈，妈给你做啊。妈走了。吃饭了。哎，我爸。啊？念英那屋没人呢，你让我叫他。没人？啊？你看仔细了吗？哎呦喂！到哪儿去了？这一大早的，你说不能出啥事儿吧？说啥呢？咱闺女哪有那么脆弱？不是，你别吃了，你没心没肺的，我正着急呢。你说一般的孩子，经受这么大事儿，他心里头肯定不适应。我找找他去。哎，坐下，坐下，坐下。你上哪儿找去？漫山遍野的，没事儿，那也出不了事儿。只不过这事儿啊，发生的确实有点太突然了，孩子需要点时间沉淀沉淀，思考思考。你说，明天一大早，嫂子就来了，他还想不通呢，你说咋办？森海，你在家吗？巴图来了。他来干啥？哎呦，巴图！哎呀，这一大早你这啥意思？这是？哎呀，小宝，真丽子就要回来了，不是吗？啊，你们呐，把你家呀也拾掇拾掇啊！你说啥呢你？啥意思啊？樱桃，嫌我家破呀？我家房子去年刚翻新过的，怎么不比你家强啊？啊，我说樱桃，这新没用，关键得有氛围。哎，你看看我们家，让陶玲把院子种的花花树树的，一看就舒服。那你意思你家是花园呗？那可不是嘛！你看你们家这院子跟秃尾巴驴似的。啊！我说你，我刚从山上挖回来的啊。樱桃，你沿这个院子种上一圈，那真理子往院子里头一走，那啥心情啊？嗯。啊。行，那你就帮着种吧。哎，不是。吃早饭了没有啊？我一大早就上山了，我哪有功夫吃饭呢？先吃饭。哎，先吃饭。先吃，好好。吃完饭再帮我们种啊。好。种2根破树苗去。宁英，宁英，宁英。我想咱家了。宁英，咋了？出啥事儿了？我做梦都没有想到，原来我妈是我的姑姑，怪不得他们每年都要带着我上山给舅舅上坟。我还奇怪，为什么小杰和亮子都可以不去。
原来曹铁山是我亲生父亲，而我妈还是个日本人。真理子阿姨回来了。真理子，你怎么知道她？其实我早就知道你的身世。你怎么知道？我爸和你亲生父亲不是工友吗？他知道你父母的事儿。可你结婚前，我也问过爸，爸把一切都告诉我。那你为什么要瞒着我呢？怕不让我跟你说。不管怎么说，那也是你亲生母亲。这么多年没有她的消息，并不是她的错。不管怎样，那是你亲妈呀。变化真是太大了，一点儿都认不出来了。哎呦，真理子啊！哎呀，快来快来，慢着慢着！哎呦，可算见到你了。嫂子，樱桃，嫂子，这么多年了，我还能见到你呀！我也是，在日本啊，夜思夜想的，就想在有生之年能见你们一面，就是马上就死，也心甘情愿了。见着了，回来了就好。回来了，见着了，见着了。真理子啊，啥死的活的，往那说这个呀？咱这好日子才开始，屋里说，屋里进屋，快进屋！子海，这是太郎山口的儿子，山口你还记得吗？山口啊，就是那个被顺子骗到龙泉的那个山口，就是他，他是他儿子。哎呀，欢迎初次见面，请多关照。好。太郎有关节炎，我带他来咱们这儿跑活动。好，哎，屋里说。哎呀，真理子，快进，请进。家太简陋。樱桃，念英呢？她在哪儿呢？念英在北京上大学呢。不是，这个念莹啊是在北京上大学，这会儿她就在咱们林场呢。对啊，不着急，你先坐，屋里热，快。来，把衣服。哎，对，给我。哎呦，我着急见他呢。哎呀，这个真理子啊，这个念莹啊，他们在山上这个灭虫子。是。哎，路又远，山路不好走，你别着急，你这赶一天路了，歇会儿，晚上他们就回来了啊。那我在这儿等他。太郎，妈妈回来了，你就先回宾馆休息一下，好吗？啊，好的。森海先生，那我先告辞了。哎，好。您慢走啊！再见啊，再见！哎，慢走啊！嫂子，你抱抱孙子吧，来，姥姥抱抱。哎，嫂子抱抱，哎，叫姥姥，大宝子叫姥姥。这两天找他妈。快走。找妈妈呀！姥姥在这儿呢啊。这是念英的照片，这张，还有这张。这张是我看看啊，是3岁半的时候照的，去照相馆。哎呀，你看啊，这还有，哎，对，这个念英的结婚照，这个就是大宝子的爸爸，对，叫孟刚，人可好了。他的爸爸呢，当年跟我哥哥在一起伐木，他们是工友。这他又娶了念英，小伙子长得真精神。
铁山君还活着，看见女儿这么有出息，他该多高兴啊！是，我也经常想，我就想啊，我哥的在天之灵啊，都看得见，都看得见。嫂子，咱今天是大喜日子啊，咱不哭啊。不哭，都不哭。樱桃啊，这些年苦了你跟森海了。不说，我从心里面感激你们。我。咱不信这个，咱中国人不带老人鞠躬行礼的啊。你要说这感谢的话呀，那说的就多了。时光里的月弯弯，聚散在天上人间，心中有情，梦中有恋，守望着林海雾。